小姐，公子，我们可说好了，看完无忌公子的画，我们就回去。堂堂7尺男儿，唯唯诺诺像什么样子？随本公子呀，到那儿去看看。公子，你慢一点儿。公子，这位仁兄，真抱歉。世风日下，什么人可以到我们南山书院来？哎，你怎么说话呢？我家公子都道歉了。王口小儿出学行，未知日月东西升。雏鸟尚有展翅搏空，少年当属轻狂世事。好，院长。这位便是新任的书院西席李苗，李公子。李公子学识渊博，乃世间奇才。诸位学子若有疑问，须多请教李公子才是啊。诸位入我南山书院，须当尊师重道，勤勉治学，方是进学之道。今我南山书院幸得无忌公子真迹《宝禅山行旅图》，邀诸位学子明日共赏之。这位公子是否就读南山书院？少年当属轻狂世事，公子好风采。谢谢李夫子过奖，区区不才苏静，今后还望夫子不吝赐教。里面请。小姐，你明天就要去南山书院念书，那个什么图，明天就能看到了，干嘛还要夜探书院？多危险啊！要是你出了什么事，你让我怎么办呀？呸，瞎说什么呢？童言无忌，明天人那么多，谁能看得清啊？再说了，无忌公子的话，谁先见多呀？好啦，你家公子那么牛，你跟狐狸呀就在家好好看家，听见没？我走了。大半夜的不睡觉，瞎折腾什么？臭狐狸啊，臭狐狸！你和小姐一样，都不叫我省心。夫子，你这身打扮，深夜来此是？夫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实在是喜欢无忌公子的画，我知道我不应该为了自己喜欢就先睹为快，您就听我解释一下。有什么好解释的？夫子，您就饶我一次吧，我苏静儿，我苏静发誓。如果我再犯，您就罚我今生再也看不到无忌公子的真迹。顽劣，这次我就念你年幼，姑且就原来你也是。嘘。不过就是一幅画罢了。你懂什么呀？这可是无忌公子的真迹，这下怎么办啊？事已至此，哎，这可是《宝禅山行旅图》啊！
你想就这么一走了之啊？那又如何？你别忘了，不是只有我一个人，你也一样难逃其咎。你小人！构图疏密有致啊，笔墨清晰，意义疏远。那话不是已经……船过水无痕。可是，你不是欣赏无忌公子的画吗？还不去赏画？咦，这笔墨好像还没干。南方天，湿气重。试一试。第一步，拉弓。叔兄，你这弓拉的……我从小体弱多病，没学过射箭，而且你这弓太大了，我拉不动。比这再小的叫做弹弓。啊，这个我在行。我们南山书院不需要手不能提、肩不能挑的文弱书生，射艺不精，何为君子？酸吗？酸。我看呐，你还要再酸下去，才长记性。你一个姑娘家家的，非要去什么书院，还舞枪弄棍的，还不是那个老古板看不起我，我呀偏要学会。老古板？谁啊？小姐，你不会说的是李公子吧？人家明明是个翩翩公子。他哪是个翩翩公子呀？每天板着一张臭脸。小姐，你该不会是喜欢上李公子了吧？你胡说什么呀？谁喜欢他了呀？你再说，可啊，酸，这还有这，周公子啊，老生参加排练。哦，好。真是倒霉。小手小眼，不知道帮忙。叔兄，需要帮忙吗？哦，不必劳烦了，只是一件小事罢了。李兄，叔兄腿脚不稳，日后如何学骑术呢？哦，让李兄见笑了。我看你还休息一下吧，我帮你擦。啊，多谢了。抹布。
哦，真是倒霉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可能是刚刚被气着了。我看呢，就是你这段时间学骑射学得太拼命了，你本来身体就不好。小姐，我琢磨着，老爷的话兴许有些道理。有什么道理啊？他愿意嫁，让他嫁去啊！哼！叔兄近来身体不好，就要知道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多谢。对了，叔兄今晚可否有闲情呢？怎么？我带叔兄去一个风雅之地。李公子，这就是你说的风雅之地啊？就是这里啊。这是青楼啊！对啊，不然呢？知道你还带我来这种地方，没想到叔兄也是个迂腐之人啊！为大英雄人本色，真名士自风流，但求无愧于心罢了。放松。可是这里毕竟是……你不是说你想来看热闹吗？我就带你来看热闹了。既来之，则安之。你说的是选花魁？我说的是，听闻无忌公子大驾光临，小女子有失远迎啊。哪里有无忌啊？哎，怎能劳驾无忌公子亲自动手斟酒呢？我来。哟，公子好酒量啊！你就是花魁，你早知道他就是无忌公子。小女子不才，不小心啊，赢了院里的所有姐妹们。至于我们无忌公子嘛，这普天之下，谁人不知，谁人不晓啊？合着就我一个人眼瞎。公子，你说笑了。等，他不胜酒力。美人盛情难却，我今日啊，非要喝个痛快。哎，你不就说你想要醉卧芍药图吗？我画给你便是了，你就别再为难他了。谢谢无忌公子，那奴家先告退了。你骗人！我本来是无意欺骗你的，只是……你说过是带我来看热闹的。我答应你的事，自然不会食言。李兄，干嘛带我到这儿来啊？哇，流星哎，好美啊！可惜转瞬即逝了。
若是日日出现在眼前，又如何能显示出她美丽呢？要是叔兄想看的话，我年年伴你来看。李兄待我真好。是兄弟，别客气。那一直未曾问过，李兄可有婚配，或者是喜欢的姑娘？怎么会这样问呢？酒量会不会太差了？叔兄，醒醒！你家在哪里？我送你回去吧。好烦呐！不回家，不回家！行，不回。